我们回乡下啦，今天回去包粽子，给姐姐拿去学校，好不好？好吧，好吧，那你走吧。那你走啊，你看他跑回来。滴的怎么样？你吃的米粉呐？对，走吧，走吧，宝贝，上车了。去吧，去啊。不去啊？不拿那个回去再吃，好不好？回去再吃可以吗？走吧，走。坐在那里啊？好的，坐好来，坐好。坐好没有？爷爷。那哈，你爷爷都洗去了。洗去了。嘿嘿。三宝，你跟奶奶去哪里呀？哦，去那里呀？大网上找宝宝。还是韩国。我回去看。你那个不红的没有？问他个红的也有。啊？给妈妈吃啊！哎呀，谢谢你。多得很。乖乖。哎打，好酸呐！哎呀！哎呦，酸不酸啊？好吃吗？是啊。哎呦，喂，丢了。爷爷拿钳子来了。你看到一个啊？有2个。2颗红的哦，那就隔点抽烂了。块钱，来哇，3块钱，来哇。3个。你看安逸得很。